的做法，直接先暂停法律。靠北啊，那你就干脆直接戒严算了。沈伯洋超屌，为了我所谓的国家安全，为了我心里的正义，所有的法律程序都可以视为无物，因为我可以为了民主搞戒严，我可以为了人权然后迫害人权，就是民进党现在在干的事情。没有任何的法律授权，没有任何的法源依据就来暂停法律，这一切都是违反民主宪政的基本逻辑。他到底凭什么？这不就是帝王思维吗？不愧是戒严第一品牌国民党，有个风吹草动就说要戒严，世界上最会戒严的不就是国民党？然后青鸟不行啊，恐吓你。八九统战纪录片说要叫大家下车了哦，车没要焊死。闽南人跟八种，你都没够小，输了。他们的程度就是如此，他们就是缺乏民主素养，千方百计找个理由来支持民进党，而且呢，想要当一个顺民，想要当一个奴隶，如此而已啊。表面上讲的冠冕堂皇啊，什么民主自由啊，没有啊，他其实就是民进党的奴隶，其实就是被民进党洗脑的可怜人。Ladies and gentlemen, welcome the host. 沈伯洋最近因为限速法过了，那沈伯洋就很气，然后呢他就说可参考韩国做法，直接先暂停法律。谁给他报的哦？三立新闻。为什么要讲三立新闻？因为沈伯洋在他脸书上说红媒、中时又在造谣了，解释啊，他说他哪里有说暂停法律是戒严啊等等的，但暂停法律不是红媒用的啊，是绿媒用的啊。然后网撒也说啊，你干脆现在戒严算啊啊？为什么？因为大家也知道最近啊满地狗血啊，民进党大法官自己提自己否，唯一一个可能通过的他又不给他通过。到底是柯建铭大呢，还是赖清德大呢？柯建铭可以说开除党籍，赖清德敢说开除党籍吗？其实柯建铭讲开除党籍，赖清德应该开除他党籍才对。柯建铭现在说，我告诉你，党团自主，你可以开除我党籍。那沈伯洋呢，就提了解方，他说啊，这样好了，我们先就宪法法庭回来吧，宪法法庭自救。倒阁、违宪对抗等等争议啊，这个力度不一，但是我们就参考韩国的做法，直接将法律给它暂停，用宪法法庭目前的人数就可以处理了。就看到了，凯翔哥就酸什么，你迟早要戒严的，你何不现在就戒呢？你干脆就直接戒严吧。然后波基呢，他说重点不是韩国吧，你是搞错了吧？国会立法后，依相关部门可进行暂停适用，至少要先把暂停适用的法源基础弄出来，不是吗？啊，不然这叫法治国家吗？而是行政不服从，司法不服从。沈伯洋超屌，沈伯洋这个想法就是戒严，为了我所谓的国家安全，为了我心里的正义，所有的法律程序都可以视为无物。因为我可以为了民主，然后搞戒严；我可以为了人权，然后呢去迫害人权，就是民进党现在在干的事情。为了要捍卫自己的宪法，所以呢就没有任何的法律授权，没有任何的法源依据，就来暂停法律。他到底凭什么？不就是帝王思维吗？现在呢就不仅是他这个人，包含先前那个几个民进党的立法委员在那边强调说，哎呀，那总统也可以不公布啊，行政院长可以不附属。这一切虽然还没做，但这一切都是戒严啊，是违宪的标准的毁宪乱政。都是跳过了现在的法律程序，都是违反民主宪政的基本逻辑，就他要干啥就干啥。所以关键是我非常乐见民进党这么做。你干了越来越多违反民主的事情，大家就对民进党越失望。而且呢，这个只有你们基本的支持者才会信仰，才会相信，很难得到中间选民跟多数人民的认同。他说哦，因为现在南韩哦大法官不够，所以他们暂停了所谓大法官的人数限制，那大法官自己裁处。好，我跟大家讲，假设这个逻辑通的话，是因为大多数的人站在要把以学干掉的份子上。当你的民意大到一个程度的时候，你的法律有没有可能出现一定程度的，就是扩大解释，有没有可能？是有可能的。虽然这有民粹化的风险，我必须讲，可是整体来讲，南韩目前还是没有用到这一步。他们现在在处理什么？代理总统韩德洙就是原本的总理，现在这个问题就是他不批新的大法官上去嘛，所以呢，在野党说，那我再弹劾你韩德洙。所以我觉得沈伯洋很可怕的地方就是，他只要看到蛛丝马迹可以霸凌国会，可以凌驾法律之上，他就拼命的想要找这个头砖，然后用各种暗示啊，当被骂翻的时候才过来说哦，都是中时在造谣。你想清楚啊！暂停法律这谁讲的？是你的脸书写出来，三立就给被下标下去了。然后最好笑，你看下面的小姑姑哦，那什么啊，姑啊，少时不读书啊，当中时联合中央啊 ，TV bullshit 记者只会人身攻击，没有任何期待感啊！我最期待的是立委徐高金素梅、陈玉珍、900星公妙言啊，以上共产党养多年都是个 pure evil 啊，纯粹的邪恶，罢免到此我不缺席，说服一个有民事选民，希望台派政治乖一点，默认选民。你也知道你们台派这阵青年还没乱哦，因为小姑姑已经让精神错乱。还有什么啊？不愧是戒严第一品牌国民党，有个风吹草动就说要戒严，世界上最会戒严的不就是国民党吗？啊，民进党需要公关小组啊，都在撇清戒严的关系啊，他们到现在不愿意跟建文投降道歉，但是他们在撇清戒严，不觉得很好笑吗？脑子是不是有洞啊？那挺戒严的不就民进党啊？对呀。谁能阻止？没有人能阻止啊！
赖清德就是绝对的权利啊，民进党就是绝对的权利啊，所有的军队都在他手上啊，大法官也在他手上啊。如果今天国会做出决议，这笔预算删除，但是民进党今天说老子就是要花，然后就真的花下去了，能怎么办？不能怎么办？立法委员干嘛？就把官员叫过来骂一顿，骂归骂，钱照花。然后再来，我跟你讲，不行啊，恐吓你，怎么恐吓？你看，就去 po 这个八囧，说要抓什么统战纪录片，说要叫大家下车了哦，车门要焊死了。说啊，我等着你分钱呢。该下车哦。我看我还是下车好了。闽南人跟八囧，我在那边公开嘲讽你们，你都没够小，输啦！在台湾内部玩猎巫游戏啊，这是民主吗？怎么样？你是民主吗？你有没有想过一个问题啊？你说戒严就戒严，你说暂停法就暂停法，你理谁啊？你什么东西啊？你哪根葱啊你啊？你因为爆炸头很屌是不是？你法源在哪里？每天讲法，你还法学博士额外的法学博士丢死人了你啊！那这个八囧也很好笑啊，跑到了国民党党部现场那边，号称是救世主，最后一个上来最后一棒，结果上来干嘛？在帮闽南人争取统战歌曲的版权，对不对？反过来好帅。哇，丢死人了！你还混得下去？所以你可以看到，就素质丢。当青鸟，当民进党去拥抱这种咖的时候，拥抱黑熊，拥抱八囧，拥抱闽南郎这种咖的时候，其实我已经预见了他们的程度就是如此而已。为什么沈扑嘛、八囧、闽南郎、民进党这些铁杆绿的青鸟，他们为什么那么喜欢戒严？他们到底对戒严有什么痴迷啊？被抓到戒严还要在那边闪闪躲躲。如果今天跟他说，青鸟。现在立刻戒严，把蓝白的政要都抓起来，然后把那些非绿的 KOL 批评政府 KOL 通通抓起来枪毙，好不好？他们就是缺乏民主素养，千方百计找个理由来支持民进党，而且呢，想要当一个顺民，想要当个奴隶，如此而已啊。表面上讲的冠冕堂皇啊，什么民主自由啊，没有啊，他其实就是民进党的奴隶，其实就是被民进党洗脑的可怜人。而且呢，我读了很多的我们从心理学的角度来分析啊，我觉得民进党对台湾人完全就是 PUA， 就你很烂，你烂透了，全世界没有人喜欢你，只有我爱你的 PUA。对不对？民进党对台湾人就是这样，台湾要被统战啦，要被统战啦，台湾这个要被侵犯啦，只有我民进党能保护你，你能爱谁？你只能爱我民进党。反观国民党干嘛？都是非常的自信啊，我们不要怕统战嘛，我们有民主自由啊，我们怕什么统战呢？两岸交流难道就被统战了吗？这叫有自信。民进党从头到尾都是没自信的，台湾你就是要被渗透啦，台湾你就完蛋啦，你要被统战啦，你要被迫害啦啊，你各种危机啊，谁能救你？只有我救你，好不好？只有我爱台湾，只有我，你只能选择我。标准的 PUA 是真正在践踏台湾，对台湾最没自信就是民进党。所以现在这么多的什么黑熊啊、青鸟啊这一群的飞禽走兽，这一群禽兽啊，相信民进党，某种程度当然是年轻、比较无知，很容易被煽动。第二个程度呢，就是被 PUA 嘛。所以我们要认清民进党的话术，跟认清民进党这个方式。